还有我在那里，而且草丛都有那个激励符。哦，真的。我们这样进去会比较慢哦。好像已经有人跑了。我们这样进会比他们慢。对啊。跑过来我们对面。可是你不进去的话。哎。他们进得快的话，我们搞不好在这边等他们从出口出来。可是那边他们也有人会走这边。那边会有人从里面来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压着。你觉得？可以啊。只是说比较那个了。你要垫后。要等的。要蹲。要蹲的。你要垫后就对了。等他们那个 CQB 出来。在这里蹲点。冲过去。挡绕了。要冲过去。进那个 CQB。对 ，CQB 很容易。铁皮是。他们比较近啊。他们会开始就会先进去一半。他们会分2批啊，一批进去，一批从后面哦。一次就可以推到中线了。对啊。我们再过去的话，可能会被他们压着。他们会从外线走上中线，然后进去。他们从外面进去。你说我们现在压他们出场，等他们出口怎么样？那个出口，你就站板的咯，露他们那个站板。等他们露出来就开枪这样子。出来。只是说要人看正面。右边进来了，右边进来了。你看那边，那边啊，你看那边。队友坐在那边是吗？你要绕吗？还是先蹲？进来是不是？他们也没有很冲啊。右线好像有人阵亡了，我们他们在蹲啊，他们在蹲我们，他们在蹲，冲锋阵亡嘛，被蹲掉的，被蹲掉的，什么？他们蹲你嘛？对。我靠，吉衣服被蹲掉了。吉衣服掉，然后挺进吗？目前看起来是没什么，有在动，但是不确定是我们人还是对方的。是橘色的还是绿色的？橘色。好啊。要掩护吗？哪边？我们要进。那我跟他。好，切小枪吗？你这样不好瞄吧？